太后，这顺序分明就是中毒身亡的先后啊！太后，柳川并没有理由毒害宫人，况且下官也在生死簿上服安解药后安然无恙。那是因为他需要你，帮他完成毁灭我大宋的计划。太后，柳川此人应当速速处死。哼，你终于忍不住跳出来了。你是什么意思？没拿到解药，气急败坏了？你……其实从一开始，下毒药的人真正目的，并不是杀死他们，而是有更狠毒的。微臣只是想拿到药方，以备不时之需啊！忽悠，继续忽悠！以太后的聪明才智，她会相信你？说说吧，你到底都搞了些什么名堂啊？药神，我哪是？这什么情况？师叔，竟然也中了骷髅草的毒。他不是药王，难道是我搞错了？父亲，你好恶毒！竟然用妖法公然伤害我的父亲，这一切果然都是你所为。德妃父亲并不在生死簿上，却同样死于非命，分明就是柳川，他刚才暗中下毒手。他有什么理由这么做？因为他就是药神会的余党。启禀太后，微臣可以证明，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就是他。众所周知，本王当年剿灭药神会，所以知道这一切。而这些东西就是被他带入宫的。自从他入宫之后，就出现了生死簿命案一事。乔王，你怕不是忘了，柳川是你请进宫的。本王也是一时愚昧，以为他有卓然王兄当年的才智，没想到他机关算尽，就是为了入宫，假意为了剿灭药神会，实则是为了药神会众人报仇。况且，他根本不是柳川。王爷，您这话也太荒谬了！荒谬？你难道没有发现柳川和之前不一样吗？因为真正的柳川已经死了。来人，把人抬。
这次你无计可施了吧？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觉得你不是好人，不过你也不能称心如意，没得到解药。本王不急，我有的是解药。来人，把他压下去。是是。柳兄，饿坏了吧？不过没办法，要是让你吃饱的话，恐怕这天牢都困不住你。看来你把我调查的挺清楚的嘛。你是不是暗恋我？本王十分欣赏你的才华，可是你没有办法为我所用，真是糊涂啊！我看糊涂的是你吧？何以见得？你以为自己藏得很深，结果不出我所料，露馅了。那又如何？你不是依旧深陷囹圄之中吗？只是我没想到，你为了陷害我，害死那么多人，我早晚会讨回公道。口出狂言，公道！现在有个人正要来找你讨回公道。谢谢。他害死你家少爷，冒充柳川把你们耍得团团转。本王现在给你一个报仇的机会，杀了他。你真的不是少爷？姐姐，对不起。别再说了，无论如何，害死少爷，我都绝不原谅。我不是故意要欺瞒你，我是想帮你少爷查出真相。我不管他，只要他对我好，那就是我的少爷。真正的柳川是被你害死的。那又怎么样？他不过是我众多誓要环节的其中之一，他应该心怀感恩。是你害死了少爷，我杀了你！谢谢。如果你能早日为我所用，或许这些人就不会死了。你处心积虑干这么多事，就是为了想要解药。本王当年剿灭药神会，对骷髅草颇感兴趣，只是没想到它毒性巨大，我研制出了多种新药都无法解决，中毒之人依旧会死。不过本王慈悲，不喜要人性命。说得好听，比起要人性命，你更想做的是你的残忍和恶毒。不错啊，
若是能控制住这些中毒的人，不至于脓疮致死，那天下岂不是任我予取予求？新的药方在哪儿？所以你设计让我上钩，还有那么多人的性命逼我交出解药。如果当时在太医署你把药方给我，那一切都水到渠成。没想到你自作自受，所以现在药方在哪儿？我相信你一定研制出来了。你有病吧？都闹成这样了，就算我有，我也不可能告诉你。至少谈谈条件吧。就这，还王爷呢？条件？你跟我谈条件？这样的条件够吗？解药已经验证过了，果然有效。本王没有看错你。我就知道你不会放过我。我的命加解药，能换他们几个人的命吗？这笔买卖你不亏。不，只有我死了，他才能安心完成他的计划。少爷不要！六公子，你们的日子还长，好好活下去。少爷，刘川，不要！刘川，不要！我用了最烈的骷髅草，这一次你应该活不下去了吧？刘川，你还没有给我讲那本小说，嘉禾，你杀了我！少爷。柳公子，谢谢你，少爷，否则怎么向老爷和夫人交代呀？你饶了我吧！啊，少爷，你别跑呀！人家早晚都是你的。刘川，我兄刘川已死，但在我心中，我早已把他看成我的夫君。若不是因为他们，刘川怎会辜负我的一番心意？因此落得如此下场。我要用他们的命祭奠我夫君。刘川，少爷。谢谢，六公子。从前觉得你声名狼藉，定是个浪荡子，没想到你是真正的君子。少爷，你不是说要带我赚很多钱吗？怎么你就先去了？
流川，你的故事我还没编完，不该是这个结局。我早就该知道，你不是他。虽然柳川已经死了，但我要替他继续守护大江。郡主，家王有心谋逆，害死那么多人，你还要执迷不悟吗？难道你忘了少爷他救过你母亲，还有你啊？要杀就杀吧，正好陪柳浪一起去死。柳川，我知道你从未喜欢过我，但在我心里，你仍然是我最钦佩的人。我担心王兄出尔反尔会对你们不利，所以我就把你们放回来了。你们现在可以走了。那你呢？由我来守护柳川最后一程。秋远，你说我这算不算是赢了你一回？你们快走吧！要是我王兄对他起义追杀过来，你们谁也跑不了。我就算是死，也一定要为你报仇。可以，可以，别去，别再冲动了，很危险的。几点了？该上班了。在哪？刘浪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少爷，千金担心死了。这还得感谢卓然王爷和曲大瑶。我利用了卓然王爷的药剂，还提取了曲大瑶的抗体血清进行研究，结果真的研究出解毒的药物进行熬煮。让你担心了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我保证回头再也不吓你了。这是你说的，要是敢骗我，看我不揍死你！那现在该如何？我差点帮他害死了你。算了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既然他与天下为敌，那我们就对抗他。你王兄过来了，我拖住他，你快带柳兄先走。母亲，那我们都走了，那你怎么办？我未能教导家王向善，愧对先帝，愧对我夫家国公。如今能阻止他的只有你们了，一定要好好活着。柳公子，青衣就拜托了。柳川到底在哪儿？当年你母妃我的亲姐姐亡故，先帝下旨将你过继给我，就是担心有这么一天你会酿成大错，没想到还是没能改变什么，枉费我的一番心血。我哪会属于我的一切有错吗？况且，你不想看着我亲手为我的母亲报仇吗？我做的一切也是为了更好的回报你。你简直丧心病狂，你根本不会得逞。住口！所以，柳川到底死了吗？
现在整个皇宫都乱套了，嘉王还想利用骷髅草控制整个皇宫，谋权篡位。这么大规模的行动，一定还留有后手。难不成他们还能从阎王那儿借兵不成？阎王？宫中常有人说，曾有人像监正一样误入阎罗殿，口供俱在。也就是说，阎罗殿真的存在，而且就在皇宫里。而现在正好是给他们下药的地方。在宫里。可嘉王是前几日才拿到太后特许，能随意出入皇宫的。如果有内应呢？当年你送我进宫，我就知道这一天早晚会到来。可别忘了，你许我的皇后之位。保重。嘉王，请放心，小女定会不辱使命。全靠嘉王的点拨和相助，下官才能攀附新党，一路飞升。大恩大德，莫之难忘。从今以后，不分你我，将来成事，共享天下。多谢嘉王。你放心，只要我登上了95之位，皇后舍你其谁？现在解药已经拿到，他们迟早都是我的傀儡，就差太后的诏书了。他会这么轻易答应吗？诏书是给天下人看的东西，至于我怎么拿到，他们就管不着了。生死不只是假象，大部分人都是被集中看管起来的时候中毒，而那些事先中毒的，都是声称去过阎罗殿的人。高露，德妃宫女，刘汝，北门守卫，曹森。我已经找到阎罗殿了。这里是何处？德妃请过。果然是这对狗男女。哀家的性命你可以拿去，江山社稷也可以归你，但切勿伤圣上性命。太后不是一直对圣上的新政不满意吗？才会让本王当马前卒。怎么，圣上死了你不开心吗？我和他虽想法不同，但都是为了江山社稷。况且他是我的骨肉，我是他娘亲。娘亲？那我的娘亲呢？
姐姐安心上路，本宫定会让你的孩子当上储君。三皇子殿前失仪，且对先后有诸多不满、悖逆之言，剥夺宗室户籍，过继家国公府，钦此。一定要抓紧时间。唉，没想到嘉王之前也是个皇子，后来被太后过继给家国公府，所以才会对皇位虎视眈眈。所以就要搭上那么多人的性命。找到了，隐蔽空间和外部空间会形成压强差。没想到，通往阎罗殿的道路居然在柜子里。把阎罗殿通往大殿的所有门全部打开。1个时辰，我要让所有人都感染骷髅草之毒。这样我是不是就不算亲自杀了圣上？你满意了吗？不要，我求求你，一次见，再让我见我儿一面。这又是何必呢？啊，他也不想见你呀。况且我母妃死的时候，你也没让我见呢。不过我认字，你们很快就会团聚。来人！母后这么晚派人来说要见朕，究竟有何急事？如果还是新政之事的话，那就不劳母后费心了。哦，对了，最近沸沸扬扬阎王索命之事，母后处置的如何？母后，母后。你不是为你父亲扶丧，为什么此刻会出现在太后这里？我为什么不能？今夜之风，这皇宫
就没有我不能任意出入的地方。郡主到。圣上，德妃串通家王谋反。青衣郡主，不许胡言！圣上满脑子新政，连我长什么样都忘了，又怎会知后院已经失火的？奉先帝遗训，封庙之众，称之为夙夜可上。当今圣上倒行逆施，任用奸臣，导致天怒于怨，阎王降下惩罚，引以为戒。害死大量宫人，吾虽不忍，但为天下大计而命。是与当今圣上玉石俱焚，国事交与家王太后绝笔。家王，母后要和我同归于尽，你当朕是3岁小孩子吗？我当你研究新政，把脑子都研究坏了。当着诏书的面，你觉得他们是相信你的话，还是相信先帝、先后的话？你把母后怎么了？尔等要是敢谋害母后，朕会将你碎尸万段！你们母子俩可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平时不是打得不可开交吗？现在又惺惺相惜。你这么关心他，那就去地府好好关心吧。圣上，他是想伪造您和太后因新政反目同归于尽的假象，然后他好名正言顺的继位。依儿，我没想到你最终还是背叛了我。王兄，难道母妃已死都没能换回你的良知吗？你还要一错再错？我只要你还我母亲的命。别啰嗦，再多废话，我连你也不放过。告诉你吧，柳川他没有死，而且他已经找到了你精心打造的阎罗殿，你的计划不可能成功。阎罗殿，那他还能活着回来？背后议论人可不好吧，家王。你欠了我的阎罗殿怎么没死？我的阴兵呢？得了吧你，还阴兵？不就是你用骷髅草控制的一些死囚和死士吗？我早就解决了。拿着。小心手来！谢谢柳公子，谢谢柳公子，不客气不客气。我知道你人多，为了图方便，我就做了一个解药炸弹，没辙了吧？真是机智如虹。王兄，你还不认输吗？王爷救我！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他这个人为了达到目的，任何人都可以牺牲，包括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王爷，你说过要给我做皇后的。是啊，封你做个是皇后嘛。柳兄，你我本可以结为兄弟，成为知己，齐享天下。哼，我堂堂一个应天府小仵作，跟你这种恶毒王爷齐名，那我以后出去怎么见人？怎么打造自己的个人品牌呢？那你和我又有什么分别？你为了引我出来，不是也牺牲了生死簿上那么一堆人吗？啊，说到这个，你不说我差点都忘了。你还记得你让我去猎女牙，搞定那个什么贩卖人口的勾当吗？那个假死药出自你手吧？那药我留了一些，
我还加以改进了，在集体中毒后再放入解药。虽然药性跟毒性两个相排斥，但是还是可以让人昏迷假死。我这是在哪儿啊？公公，你现在感觉如何？还是难受。柳兄，不愧是你。柳川啊，柳川，你可真行。不过你听，外面已经乱成一团了。世上所有人都知道圣上和太后不和，今夜之后，生灵涂炭，你们就和我一起陪葬吧。哎，说到这个吧，这点我也想到了。我虽然是个小仵作，但是我最见不得别人死。谢谢刘子，谢谢刘子，这就结束了。谢谢。禁军虎符。皇上放心，太后没事。大宋江山不仅要靠柳川，还要靠你。家王，你已经无计可施，受降吧。念你是先帝的子嗣，我留你全尸。留我全尸。留我全尸。天下的一切尸首都是我的！你们以为我死了，这一切就结束了？不！阎罗大殿已经打开了，生死簿的笔永远都不会停下。柳川，我在阎罗殿等你。王爷，王爷。这已经是他最好的死法了。来人呐！在！将德妃收押问斩。是。走，走。哎呀，柳爱卿啊，真是拯救朕于水火之中啊，犹如第二个卓然兄弟。哎，请容朕称一声兄弟。既然皇帝都这么说了，那哀家就收柳川为义子，你俩做兄弟吧。母后，儿臣。
珍惜你俩所剩不多的时光吧。哎呦，快点，你们都准备好啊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别磨磨蹭蹭。这红色很适合你啊！哎呦，小心点！你今天一定是最好看的。走走走，哎，这么贵的东西。夫人，今天可真漂亮。这太漂亮了，这叫郎才女貌啊！是啊，一对儿啊，真是。堂堂郡主和涂家大小姐，难道也想来抢柳郎？抢亲可不分什么大小先后。哎，我是郡主，当然得我说的算了。秋月，今天我可不会客气。至于你们，就别妄想了。柳公子是我啊！哎呀，你们是发闯了吗？那我有郡主啊，柳郎。顾大人到。奉圣谕。封柳川为端明殿学士，兼翰林侍读学士，提点江南刑狱，上柱国，河内郡开国侯，有战败不明、入朝不趋特权，授予3品以下官员先斩后奏，赐尚方宝剑及调兵军服。谢陛下。秋月护驾有功，封大内1等侍卫，赏1000金。太后收为义女，赐号义勇郡主，钦此。谢陛下。恭喜师叔，恭喜师叔母。恭喜你呀，大侄子，现在都是关门大学士了。哎，今天这么好日子，不送你师叔小礼物？哎，有。哦，对了，师叔，卓然王爷到。